影片中可以看见，原本使用随车工具无法拆卸的轮胎螺丝，改用高英工商汽车科学生运用力矩与齿轮原理成功改良的省力拆胎工具，连女性都能轻松将锁紧的螺丝卸除。我们运用到的原理总共会有3个，分别为力矩原理，然后行星齿轮组的原理，还有行星齿轮组互相搭配的原理。我们会先将环齿轮作为固定件，太阳轮作为主动件。那行星小齿轮呢，作为虫洞件，这3个搭配在一起呢，就是我们的大减速的效果。那同时这3个搭配在一起，就是1:4的效果，也就是说，我是1倍的力，就能产生4倍的效果。如果这颗轮胎螺丝从来没有被拆过，那么我们使用随车工具所拉出来的数值都在50公斤以上。上完100牛顿米之后再做拆卸，我们发现到数值都在40公斤上下。那么第3个数值，我们使用我们这次的省力拆胎工具。那么我们使用这次的省力拆胎工具来做拆卸时，我们发现到竟然只要7公斤上下。这个数值不管大人、老人、小孩都能非常的轻松来做拆卸。我刚刚用的时候，跟他前面那个工具，我觉得施力要很大，然后那个力气需要很大。然后就觉得很吃力这样。我刚用那个省力工具呢，是我完全不需要出到很大的力气，我只要轻松的转动呢，它就能够卸下我们的螺帽，我觉得很轻松。那个省力工具我觉得真的很方便。高英工商汽车科每年培训学生参与教育部主办的全国高中职专题竞赛，113年度以耗费1年时间研发改良的省力拆胎工具获得评审青睐，拿下动力机械群专题组第3名，为学生未来升学竞争提供更大优势。像我现在手边拿的这个是第3名，虽然它在我们的整个汽车科里面，它并不是最响亮的，但是呢，每年带出这样的学生，让他们每一个人只要参加这个专题，只要拿到这一份奖状，那我这次指导2个学生，他就有2个国立学校的名额。那如果像我们这么往年这么多年以来，像从106年才开始有放这种奖牌，所以从106到现在，一个奖牌至少3到5个学生，所以我们可以成就那么多学生去国立学校。我觉得这是一种造福学生的一个好的方式。从专题到现在为主，我们呢历年都有得奖。我们历年得奖的情形都由我们指导老师跟学生做一个研究跟发展。所以原则上，我们学校对于这个专题制作呢是非常的全力支持希望在未来的几年内，我们再继续培养我们的高英工商优质的一个学生，来为学校努力。高英工商今年参与全国专题竞赛，在3个职群都获得名次。校方也将持续落实技职教育，并鼓励学生勇于创新，将创意化为实际成果，为自己也为母校争取荣耀。记者积分采访报道。